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台北股市啊，今天呢、各位看到没有？不得了啦，不得了啦！干什么？嘿嘿，再创台北股市加权指数历史新高。你知道这是多少放空台指期的亡魂所堆积出来的？在台北股市19000几百点的时候，那不重要。很多人都来问我，老船长2万点看不看得到？我说指日可待啊。那个时候我举一个例子，我说台积电一定会怎么样过前高？各位记不记得啊？这台积电，那个时候台积电在这里，我说它一定会拉起来的。在当时，我如果没有预告说它一定会拉起来的话，我个人跟你们没关哈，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请观世音菩萨作证。全国哪一个敢像我这样子就抓嘎给戏，通通是马后炮啊，对不对？我说过，我看大盘，我如果说我第2名，没有人敢讲他第1名，全国啊，我只是不愿意带台指期的会员，我讲过太多次了，我有这个资格，我是3证照，你的老师是1证照，我是证券期货加对岸的证券分析师，全国你看得到的分析师只有我1位啊。我对于指数了解哦，包括选择权哦，都比其他老师要来的深入太多了。就是因为很深入，我才知道这里面赌博的成分啊太大了。我不要去收了人家的钱，对不对？然后跟人家骗说啊，我的台指期多厉害啊，这里卖这里买，这里卖这里买，这里卖这里买。台湾的这些做期货老师是不是都这样骗？对不对？但是你去参加都是什么样？输死啊！2个字讲完了。那当然啦，这些老师一定要背业障，会有报应的啦。他们不要以为骗了你们的钱，去孝顺他的爸妈，照顾他的儿女。哦，那他还是家里面心目中的了不起的爸爸妈妈，或是对他爸爸妈妈来讲，他是怎么样很孝顺的儿女？我想那没有用啊，都要报应的，不是报在他身上，就是报在他家人身上，都有可能的。我个人是笃信宗教，佛教、道教我都很深信的，啊，你不相信是你的事情，对不对？大家有自由在台湾，我觉得举头3尺一定有神明啊。所以那个时候我说，2万点指日可待，脚拉拉，果不其然，一下子就2万。那2万点又有人跑来问我啊，老船长这个地方是不是太高了，要放空它啊？我说你想要走向归零高之路，你就赶快去空啊。还有很多人听不懂什么叫归零高之路啊。那老船长你看到哪里？我说最起码起跳2万2。2万2听得懂吧？叫起跳啊！老船长，我虽然今天涨了这么多，连21000都到不了哈啊！你这样子会不会太夸张？一点都不夸张啊！你看台积电呢？台积电已经横向整理多久了？快1个月了吧？快要1个月了吧？最后结果它是这样子细还是往上喷呢？答案很明显呐，就是往上喷呐，还讲什么呢？外资都已经看到1000块了，今天收盘才多少？790啊，大哥！万一给台积电看到千金，那还得了？指数何止2万2啊！所以光看一档台积电就够了。如果你觉得还不够过瘾，看鸿海啊，对不对？这叫鸿海啊！老船长，这应该是小型股标股吧？错，它是1386亿的鸿海。它不涨的时候，它就怎么样洗到你生不如死，来4个字，有没有？鸿海洗到你生不如死，然后一口气怎么样往上拉？它拉到这边我都觉得便宜啊，为什么？人家 EPS 多少？去年赚超过1个股本，一家1386亿的，他就是赚了1386亿啊，厉不厉害？厉害吧？啊 ，EPS 10块多啊，股价才多少？才150几，贵吗？很便宜，对不对？啊，接下来鸿海还发展很多啊，电动车这一块吃不完啊，对不对？
它的供应链非常完整。对于电动车来讲，那你想想看，鸿海还要飙，台积电也要突破，要再创新高。光这2只，再加上金融股，啊，这个叫富邦金呐，有没有？慢慢走上来啊，金融股还在这个位阶啊，金融股不会涨了吗？当然还会啊，人家去年也赚4.8元呐，现在股价怎么样？也没有很离谱啊，有没有上涨空间？有啊。那金融股一动，台积电又再突破，鸿海要再涨，22000算客气啊。所以你们这些放空台指期的是脑袋不清楚啊。当然啦，不见得是你们的因素，可能是你参加哪个投顾，对不对？哪个猪脑袋的老师带你们放空的，一路被嘎死，然后节目上还在表演，哇，大赚。他当然要表演天天大赚啊，不然你当初怎么被他骗进去的？回想一下，对不对？好，我跟你讲，台指期哦，你就是顺势而为。哎，老船长，我这个中间做个短空，你就搞对不对？因为这个就是我讲的龟兔赛跑。有的人天生个性就像兔子啊，喜欢投机取巧。我们从龟兔赛跑这个寓言故事可以知道嘛。那乌龟就是一步一脚印，脚踏实地嘛。你是哪一种？对不对？哦，那当然啦，尽量就是做股票哦。那我说过，现阶段你做股票，你会怎么样？被这个指数所怎么样迷惑住？哎呀，怎么办呢？今天台指期哦，加权指数创了历史新高哦，我的股票还严重套牢哦。那就是你当初没有选对第一个老师，第二个股票，你没有选对老师嘛，对不对？你的老师选错股票嘛，就造成你现在满手套牢嘛，对不对？那你看我今天侧标写什么？你把它写在你家的墙上啊，或者是你觉得不错，把它做成春联贴在大门口，干什么？时时提醒自己，3月的营收啊，放完清明假期啊回来就陆续公布了，明白吗？那你现在心里很明白啊，你手上套牢了几十档股票啊，这些股票3月的营收公布能看吗？如果是非常好的股票，那怎么可能会现在满手套牢呢？我告诉你，可能你手上现在套牢的这些股票，营收都很烂啊，对不对？我举个例子哈，你要小心了。我就几乎每天盯着它看，它叫金利科啊。各位观众，这里一定有人表演金利科了。我给你看了，这里一定有人表演。投顾老师这边一定表演金利科。这个跌这一天没有金利科，这天涨又有金利科，对不对？今天送他一个墓碑线，看好啊，有没有？还敢不敢表演金利科？绝对不敢回来了，导播困起哦。这个就是台湾的投顾老师，台湾的投顾业每天讲大涨的，会员根本没办法买啊，因为你看一个月他的节目。里面大概买了120档股票，然后每一档股票都是大赚，有可能吗？对不对？其实背后可能买了300-400只啊。那300-400只，你前面2只就叼住，后面就完全看你的老师在表演嘛。这个赚几十%，那个赚几百%。我告诉你，这个世界上很多人都是不怕天打雷劈的，胡说八道啊！马斯克。特斯拉的老板都没有办法一天赚10%，台湾的投顾老师的会员一天赚10%，不用多久就财富就超过怎么样马斯克啦。那究其原因只有一个，就主管机关没有管嘛，才会放纵这一些，而且是绝大多数的投顾老师，每天上节目就是想着我等一下在节目怎么样骗收会员。对不对？一只股票涨了200%，突然间拿出来，它有这个中间完全没有过程，所以你们这些猪脑袋的观众深信不疑，参加一个字戏，活该，对不对？老船长你我怎么样？你智商低啊，对不对？人家一骗你就进去了，你还要怪别人吗？对不对？如果每一个观众都像我这样，这些老师早就不见了，早就灰飞烟灭了。老船长不好骗了。各位懂意思吗？好，那金利科它怎么样？你注意看它的营收都是这样子，2000多万
你把老船长的良心拿掉我就会叫会员买金利科啦，懂吗？老船长不能这样讲，股票涨了，对不对？黑猫白猫会抓老鼠是好猫，对啊，没有错。可是我怕一件事情，老船长你也有怕的，对啊，我怕哪一天倒霉的时候带会员买，从600多跌到91万一我的会员去自杀怎么办呢？我对得起良心吗？对不起，所以我这种钱我不赚了。各位听得懂吗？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三观价值以及人品，知道吗？像各位你们喜欢看我的节目，是因为大概你们都是开大门走正路的人，你们会相信老船长讲的话，股票市场要赚钱很难但是你看绝大多数的老师每天都大赚，就是骗嘛。看你要不要被骗，你就选择要不要被骗。要被骗就看那些节目嘛，你很快就怎么样招楼嘛，对不对？那3月份的营收公布，金利科一定不好。我现在直接告诉你，为什么呢？很简单嘛，它有改变吗？没有改变过啊，没有改变过啊。去年还是赚鸭蛋，你指望它3月营收怎么样？飞到外太空啊？所以有些股票主力他很聪明，他知道营收快要公布了，对不对？先跑。今天小跌44块，那这一跑造成了怎么样？一个大大的墓碑线墓碑听得懂去蒙阿波看一看，这是标准的墓碑线。正常来讲，后面就开始大跌了。那万一他这边走这个模式，你们就完蛋了。我可以告诉你，万一走这个模式，你们就完蛋了。老船长，你不要吓我，我没有吓你啊。你如果落得今天这个下场，你有看我的节目，那真的很抱歉，就是活该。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我接下来用一种分析比较的方法，当然别台你是看不到，因为老师不懂。我在股市多少年了，对不对？不要说我3张分析师证照，我们是真的懂股票的人不是来这边骗的。你仔细听我讲，你就会学到一些东西。当你学到的时候，你不吝啬帮老船长按个赞。我没有叫你什么参加会员，什么那些都没有我希望你有所长进那我们之间的距离就会怎么样拉近。否则我觉得我们的这个频道也是差得一塌糊涂嘛。我讲什么你又接收不到，对不对？所以我现在接下来用很白话文教你有一档股票叫金像电对不起，2368各位看一下金像电它在这个地方类似做头部我没有讲一定是死了但是你主要看它什么？你注意看金像电脑在去年赚了7.25元，7.25元，你记好然后呢，你记好它的股本是49亿
然后你拿纸张写好，另外一只叫做星星啊，3037，他们两个做一样 PCB 的哈，那它的股本就很大，152亿，金像电只有49亿，是它的1/3啊。然后你看哦，星星的获利哦，居然比金像电要多，叫7.88。那为什么金像电可以股价跌了这么多，还有234，而星星呢赚的比它多哦，只有190几啊？很多的人搞不清楚为什么，对不对？我今天就教你，以后你就会啊。股本大的本来就吃亏嘛，对不对？因为怎么样？它的这股本越大，股票张数越多，主力越不敢去拉抬它，它必须要靠趋势的力量，就是你真的越来越好，那全民啊、法人啊一起拱就上去，懂吗？否则光靠单一主力是没有办法的，大家明白这个意思吧？所以你股本大，虽然你赚的比我多1咪咪啊，就星星赚的比金像电多1咪咪，但是你股本是我的3倍啊，你吃亏啊。我金像电的股价比你高，刚刚好而已。这样大家了解意思了吗？就像鸿海，对不对？鸿海赚10块多，金像电也好，星星电也好，赚的都比鸿海要怎么样少？因为两个都7块多嘛。那你这个鸿海赚10块多，可是你看鸿海的股价，好，为什么只有100几十块，150几，而且是在大标特标之后才来到150几哦。本来呢，在这里100多，100出头，对，为什么？因为它是1386亿。那有人就说，老船长不一定啊，台积电790块，对不对？哦，那你看台积电，干脆就一次教完你们。台积电赚32块多，是他们的这么多倍，对不对？虽然它的股本是2593亿，但是我赚的是你们的这么多倍。那你把你们的股价怎么样往上乘，一样的意思啊。台积电它的弱势就是它的股本实在太大，但也因为它是世界第一呀。大家明白意思吧？有些东西不能够完全像数学啊，10除以2等于5啊，6乘以3等于18，没有那么刚刚好的比较。我只是让你们感觉一下。好，那老船长，我们感觉这个要干嘛呢？就是说，你去看哦，这个 EPS 哦，我的观察超过7块钱的公司啊，它的股价往往都会超过200块。哦，不是说只有电子股哦。好，这我观察台北股市很多个股啊，你注意听好，它的 EPS 一整年超过7块，它的股价往往有办法挑战200块以上。但是有一个条件，就是你的股本不能够太大，越小越好。哦，那我就告诉大家，你看好，来再看一次你就懂了。2368哦，金像电49亿，这不算小了，对不对？然后呢，它赚多少？7.25，记下来7.25，它的股价你看跌了这么多，还有234。所以过200是轻轻松松，当初的金像电只有几十块，各位记不记得？怎么突然间股价超过星星变成200几十块？啊，最高的时候到多少？啊，280啊？为什么？因为它的 EPS 串起来了。好，那你看八冠的 EPS 比金像电还要多，金像电是7.25，八冠是7.52。好，那你看。金像电的股本是49亿，八冠是7亿，我是你的1/7耶，我更轻，而且我上市的时间比你要短太多了，筹码更干净，我 EPS 超过7块，有没有机会上200啊？我认为机会非常大。你们现在看不觉得？你去看有一档股票叫亚翔，几十块现在飙到270呀。很多的股票就是这样，当你觉得它好像上不去，那混半天的时候，突然间它涨的时候，你就悔不当初。哎呀，怎么这么会涨？就像这个3661啊，它很会涨，它涨到4000多哎，它涨到4000多，它的股本就是差不多7亿啊。那它赚多少钱？其实它赚的是蛮多的，45块，对不对？但是跟八冠比起来，
它也不可能3、4千块啊。但是因为第一个它是电子股啊，它就纯粹就是电子股这方面领域的 top， 所以它可以炒这么高，而且有人愿意去炒它。那我说过八冠是没有主力在里面，因为我每天都会看各个券商分点，我做统计，没有主力在里面。八冠它完全是靠趋势的力量。那当大家会觉得说，真的八冠开始启动拉涨停锁的时候，市场上就开始来追逐。那它其实很快会突破我刚刚跟大家讲的那个界限，对不对？那现在差什么？我就说它的周 MACD 早就正的，它现在日跟月的都是差一点点。这两个同时上去的时候，那个后面的力道会用喷的，大家明白意思吗？那马上要公布营收，看我的侧标，八冠一定很好啦，你自己去网路查啦，各方面的新闻综合起来，对不对？这家公司我就说嘛，战争不止嘛，军工不死嘛，对不对？现在战争还在打，那就算没有打，很多国家现在有没有很重视军备？有啊，你看日本有没有？对不对？你看那些什么很多的欧洲的国家以前都无所谓的啊，对，反正世界和平嘛，大家现在都积极的怎么样整军啊，建备。你看我们的潜水艇就知道，我不是说过吗？还不止一艘，好多艘。但能不能打仗我不知道了，因为我又没有这个机会去开，对不对？哈，没有啦，哈，就是说告诉你，现在军备这件事情是全世界都注重的。那军工股它会有一段很甜蜜的时光。当然我们不希望战争呐，可是我们战争一定要怎样备而不用嘛，所以不一定要真正打仗这个军工股才会大涨现在的气氛就告诉你军工股是很棒的，但是你不要去买那个没有赚钱或者赚一咪咪的，我跟你讲那个都会被打回原形的那我常常讲八冠它是一家怎么样？它做很多东西它是多角化经营，它的毛利率非常的高，所以造成它怎么样？去年前年 EPS 都在7块以上，如果它今年也在7块以上，我说它的股价绝对是200以上不用讲了，我在股市的经验那它的个性各位看都是这样子洗盘因为它没有主力，所以它在这边洗，有没有？这里除息5块。马上填息创新高，然后开始在这边混有没有？这量在缩嘛，对不对？一旦 MACD 自己去看两个都突破月的跟这个日的就往上喷了不可能一只股票2年都7块钱以上，股价这么低的啦，不可能啦！我直接告诉你，那它没有发动的时候，你不相信老船长嘛，对不对？我从120几就跟你讲了嘛。现在还原全值是140几对不对？那140几的话，如果它在这个前高，这个我认为是会过了不用讲了，这才160几而已，对不对？脚拉2下就过去了。你要锁定的是这样的股票，很绩优的，懂不懂？不要去买那个本益比已经过高了，然后也在历史新高附近在那边晃的，你不是给自己找麻烦吗？也不要买那个在地下室的、地上的那个都是怎么样？很多都是地雷股，公司根本就亏得一塌糊涂，不赚钱对不对？只有你的老师会发现我们带你们进场都买那个很便宜的，这样不会追高这脑子不知道在装什么东西对不对？你想想看嘛，真的好会趴在地上吗？都是话术，要骗你去参加会员。我讲的是真话八冠的位阶最漂亮，它不是在这边外太空，它也不是在地板，它是在中间这边。这是最好，你最有机会赚到钱的，好不好？我希望你来跟着我操作，是因为八冠后面还有很多的肉。那八冠的下一档我已经准备好了，会跌破你们所有人的眼镜，因为我知道一些事情，暗示你这样子很清楚了吧？要跟着我操作的，或是八冠下一档你不要错过的，拿起电话。如果你是开大门走正路的投资朋友，我们明天再会，拜拜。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